据说这里就是全日本最穷最脏的地方，流浪汉和醉汉随处可见，也是许多日本人心中最危险的地方。因为这里的日间犯罪发生率连续5年居大阪市首位，截止去年一共发生过26次暴动流血事件。这里的低收入家庭占比为74%，也被称为日本最大的贫民窟。夜探日本大阪的西城区，竟然误入当地最大的红灯区，亲身体验日本的暗黑面。我们从大阪的日本桥附近出发，这块区域算是大阪商业比较发达的地区，有条街上开了许多中国人的代购店，走在街道上，听到的都是亲切的汉语交谈，以至于让我有种穿越到沈阳劳动公园的感觉。我将要坐地铁去西城区的新津宫站，日本人常说的电车也包含地铁。说到电车，很多年前有一个很变态的日本电脑游戏，叫电车之狼。那时候我风华正茂，英俊儒雅，人送外号玉面小蛟龙。这款电车之狼游戏画面不堪入目，内容下流无耻，我抱着艺术批判的心态玩了半年就放弃了。出了新津宫站，这个片区便是被公认为全日本最穷最脏、犯罪率最高的地方。我作为一个旅行者，并不想专门去拍一些无家可归的流浪者，去收集一些当地的黑料，比如垃圾遍地之类。我的想法就是随便转一转，看看这里到底有没有网络上传说的那么恐怖。出了地铁站，看到的景象都很正常，远远的还能看到亮着五彩灯光的通天阁。路边的电线杆和花坛栏杆都有些老旧，但没走几步就能看到一座宏大的灯火辉煌的购物中心。此时人流量还特别大，呈现出来的还是一幅繁荣安定的景象。我继续往看上去比较偏僻的地方走，看到一个自动售货机，一瓶500毫升左右的纯净水，售价130日元，约合人民币6块3毛。从这个物价来说，与大阪城区其他地方也并没有什么不同。路边停着许多自行车，各种款式，不太像是统一投放的共享单车，而是个人所有。在日本，自行车仍然是比较常见的交通工具，许多外卖员就是骑着自行车送外卖。我查了一下，日本法律也是允许电动自行车上路的，但不知道为什么在日本没有流行起来。我发现了日本著名的御出超市，它是著名的廉价超市，口号很简单粗暴，日本第一便宜超市。据说300日元就能买一份便当，也就是所说的盒饭，折合人民币14块5毛，价格非常亲民。我作为价格敏感型消费者，当然对御出超市充满了好感，但它的日文发音似乎有点不太友好，叫做 Tamadi。 这个招牌有点粗放，作为中国人一眼也能看出它的意思。我的西城，深邃的巷子里人潮涌动，秩序井然。可能是我到的地方不对，在我所经过的地方似乎并没有发现流浪者，也没有感觉到什么危险因素。通过一些综合信息，我大概率可以证实，日本的治安绝对是全世界顶级的。随着我走进一条奇怪的商业街，气氛变得暧昧了起来。商业街两边都是亮着彩灯的居酒屋招牌，许多屋子里都是一伙男男女女在唱卡拉 OK， 名字也取得很魅惑，小百合、甜蜜蜜、真美、华艳。渐渐往里走，开始有浓妆艳抹的女性拉客，我这种背着背包的男性旅行者便是他们重点招呼的对象。他们的年龄有大有小，有20左右的，也有40左右的，还有南美裔面孔。当然，我也听到了熟悉的汉语搭讪。我心里明白，这里应该就是传说中的大阪红灯区，飞田新地。于是赶紧关掉相机，毕竟在这里拍摄还是很敏感的，这种行业一般都和黑社会有勾连。万一5、6个樱花妹把我拖进屋内，并将我控制住，到时我喊破喉咙也没有用。想到这里，我虎躯一震，加快脚步离开这里。看来这次的日本贫民窟探险之旅是比较失败的，并没有像其他博主那样拍到流浪汉，还有那些危险的醉汉。如果这就是日本最危险的地方，那说明日本真的是非常安全。最后给大家介绍一下这里的20多次大规模流血冲突。西城区曾叫府崎，二战后大量难民、失业者和临时工汇聚于此，形成了贫民区。上世纪60、70年代，日本经济高速发展，对劳动力需求减少，
西城区失业人数增多，阶层矛盾、社会分配不均等问题激化，成为犯罪温床。1961年，一辆警车压死一名当地平民，引发了第一次府旗大规模流血冲突。此后30-40年间，西城区共发生20多起冲突，大多是抗议劳动保障待遇不公。2019年3月1日，大阪政府因艾琳劳动公共职业安定所存在安全隐患，决定重建。约300名劳动者反对，与执行人员发生冲突，出现流血事件。2024年12月1日，大阪政府强制拆除艾琳综合中心附近流浪汉住所并清理垃圾，引发附近普通居民自发抗议，他们手持喇叭要求警察离开。西城区的大规模流血冲突事件折射出日本社会治理的困境，也暴露出日本在底层贫困问题解决、社会福利保障等方面的不足。日本的许多地铁站因为建设年代比较久远，看上去都比较老旧。我没有买交通卡，只能投币购买传统的地铁票。此时，我非常怀念在国内陌生城市手机扫码进出站的体验。很难想象，日本作为曾经的世界电子之王，如今在电子化和信息化方面却滞后得让人可怕。日本政府部门此前长期使用软盘和传真机，直到2024年6月才宣布在所有政府流程中淘汰软盘，而传真机在医疗和警务等领域仍在使用。传真机这种古老的设备在全球绝大多数地方早已被淘汰。在 AI 应用方面，根据日本经济新闻的报道，日本正在使用生成式 AI 的人数仅有 9%， 远低于中国的接近 60% 和美国的超过 40%， 且日本本土尚未推出具有国际影响力的大语言模型。我个人认为，日本在互联网相关的竞争中不是被甩到了车尾，而是直接被甩下了车。全球前20的互联网公司中，大部分来自中美，日本企业一家都没有。根据财富杂志发布的世界500强榜单，日本企业数量最多的是1995年，有149家，几乎占据了1/3。全球前10大公司，日本占据6席，而且包揽前4名，简直天下无敌。如今2025年，日本仅有38家公司上榜，而中国有130家，在全球前10大公司榜单中已经没有日本公司的身影，中国却占据3席。日本作为曾经的创新之王，如今却成了守旧之王，以至于日本经济学家野口优纪雄预测，日本可能在2030年返贫，成为发展中国家，调出发达国家行列。其实这也不是危言耸听，日本人均 GDP 从最高时全球第3掉到如今的全球第39。一直被日本看不上的韩国，人均 GDP 连续2年超越日本，而且中国台湾地区也已经超越了日本。1986年，日本半导体产业的全球市场份额首次超过美国，成为世界第1，市场份额占比约 50%。如今，日本在全球占据的份额已不足 10%。从产值和市场地位来看，韩国和中国台湾地区的半导体产业确实已经在整体规模上超越了日本。在消费电子领域，日本更是一泻千里。20世纪70、80年代，索尼、松下、夏普等日本企业在全球消费电子市场占据主导地位。如今，夏普早已卖身，松下退市，日本电子企业一片衰败。甚至在日本的主场，50%的平板电视市场被中国品牌占据，海信和 TCL 分列冠亚军，联想系在日本电脑市场占据 40% 份额。日本显示面板从全球 95% 的出货量降到现在只剩下 2.3%。2010年，日本的手机还占全球1半的市场，现在简直惨不忍睹。索尼手机2024的销量约为900万部，市场份额约为 1%， 几乎可以忽略不计。如今，汽车产业是日本规模最大的产业之一，也是日本经济的第1大支柱，占工业产值比重长期超过 40%， 提供了超过500万个就业岗位。汽车产业需要海量的配套上下游企业，其带动的需求和就业人口绝对是庞大的数字。可以说，现在汽车产业是日本的最后一张王牌，也是如今日本的命门。很难想象，如果一旦日本的汽车产业像日本的电子产业一样崩溃式衰落，那么等待日本这个国家的将会是何种命运？我可以说得更夸张一点，如果中国的新能源汽车能够在全世界广泛市场取得成功，而大规模挤占日本汽车的市场份额，那么真的有可能会导致日本返贫。在路边发现一辆停着的大卡车，车厢上挂着大幅的海报，这些妖娆的大男孩们
难道就是传说中的日本牛郎吗？风优小哥儒雅的银边眼镜，浓烈的艳唇释放着阴柔温润，而上衣下露出的那一抹纹身，带来一股反差的狂野不羁。这可真是一个可盐可甜的人间尤物啊！日本的便利店那是真便利，里面不仅有吃的喝的用的，还有 ATM 机，有复印打印机，甚至还有不可描述的成人读物，而且还承担了城市公共厕所的功能。所以到日本旅游，你基本不用担心上厕所的问题，因为日本的便利店密度极其恐怖，比如在东京每200米就有一家便利店。我最近这2年旅行都不是自驾，有时候会坐10几个小时的大巴，所以包里都带着成人纸尿片，实际上一次也没有派上用场，但是它就像一颗定心丸。因为很多时候尿急都不是生理因素，而是心理因素。有时候一担心紧张就会导致膀胱紧缩，其实很多时候尿急都是吓出来的。实际上人的膀胱撑到最大可以装进去一个柚子。带了这个成人纸尿片，相当于是一味精神良药，就像许多国家的核武器一样，基本不会使用，但是作用却是巨大的。有成人纸尿片兜底，心态就可以放轻松，心态放轻松后，膀胱也会放轻松，于是容量可以到达最大状态，从根本上解决了绝大部分情况下的尿急问题。我的日本之行仍在持续，欢迎大家关注我的频道，为我点赞加油。